好，听众朋友们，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。今天是2020年4月23日，星期四，农历是4月初一。好，下面开始解答听众朋友问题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喂，师傅你好。哎，你好，请讲，请讲。嗯。师傅你好。嗯。师傅给师傅讲。谢谢。师傅。嗯。讲吧。对。我拉一下问题，师傅，他们自己出去了，自己的业障自己背，不要师傅背。哎，讲吧。师傅，看一个1972年属鼠的女的，她流产的孩子超度走了没有？1972年。嗯。1972年，属什么呢？属老虎啊。属老鼠的。啊，老鼠，1972年属老鼠。啊，看什么讲吧。看他的流产的孩子走了没有。啊，孩子是走掉了，他的环境很不好哎。他整个压抑啊，这个人要得忧郁症的。他现在把他的儿子，他刚刚把他的儿子在捏捏小房子捏。哎呦，他的后背啊，整个都是黑的哦。听懂吗？哎，听懂吗？嗯嗯，整个都是黑的后背。嗯嗯，很麻烦，他要很麻烦。多少张？他要念86张小房子。哦，放生的。放生是吧？哦，他像男孩子一样的，性格啊，像男孩子一样的。好吧，然后放生放500条鱼吧。哦。他现在把他的一个98年的他的儿子啊，属虎的，他现在他的儿子呢有心脏有好多毛病，他说有他能救到，有机会救到好的医生跟他开刀嘛。嗯。他也许了嘛，他妈妈要许哪些大愿，把他的儿子能够留下来。嗯，几岁了儿子？98年属虎的。98年属老虎。哦，他很多毛病哦。哎呦，还有两个毛病是，还有两个毛病是先天性的。嗯。这他的儿子，嗯。脑子还有问题。是的，是的。啊，脑残呢，这是。是。啊，我跟你说，这个都是先天性的呀，他就是来还债、来讨债的。嗯，他就是你，现在就是赶快给他念经啦。哦，他要念多少张小房子？他身上有一个，他身上有一个灵性，是个男的。嗯，应该我看到的是上辈子的，非常长得非常英俊的一个男的。嗯嗯。哦，这个灵性有多少张小房子？就刚刚讲啦。啊，刚刚是给他妈的是吧？哦，是一个属老鼠的。哎，刚刚跟他妈的。现在这个是他的老虎。嗯嗯。我看一下，2600。2600。慢慢念吧，没办法的。哦。嗯。放生呢？放生倒无所谓，随缘吧。因为他条件不是太好，多念点小房子，啊，钱少花一点，念经总没问题吧？嗯。好吗？好的，好，直接。感师傅。好，师傅还看一个1974年属虎的一个女的。74年属老虎。看什么？看她的身体。看颈椎不好。腰不好，浑身无力。妇科也不好。是的。我告诉你，还有一个地方呢，关节也不好，酸痛。他今年，他说他今年是46岁的关节年，这个是几月份？是啊，要过掉5月份之后才会好呢。他问他，他的他念多少张小房子？还有小房子念130张。哦。好吧，他过去生中是一个男的。嗯。在雪地里，我看他在雪地里冻死的，所以他的福报也不是太高，福报不够。你要叫他
多做功德呀，对人家好一点呐，嘴巴里面多讲人家点好话呀。嗯，明白了吗？舒服的，啊、嗯，就是念舒服的这个李师兄呢。对呀、啊，就是刚才讲的呀。好了好了、嗯，你问了三个了，不能再问了，谢谢你了，好吧？师傅，嗯，师傅，嗯，还看一下，看一个莲花，那个师兄，26107。26107啊。26107、哎、26107男的女的？是女的。26107还在啊？还在。师傅、嗯、师傅你跟他开示一下，他那个师兄好像他是师傅的弟子，他已经学了清修了，他现在碰到缘分了，他现在好像在缘分里面不能自拔了。没办法，他如果违愿的话，他会有麻烦的呀，护法神，我不知道护法神会不会惩罚他呀。所以任何一个人为什么会到下面去嘛？就是胡说呀，整个胡说，随便乱讲的呀。现在吹牛撒谎都会有报应的呀，对不对呀？嗯。你想想看，你想想看，你不该讲的，你骗菩萨，你说你骗菩萨，啊？对了。没办法了，个人业自己背了，到最后他这个被这个感情折磨的痛苦不堪的时候，是他受又不是你受，没有办法的呀，明白了吗？每个人都被感情折磨过，你没有啊？是的，是的。好了，痛苦的时候谁背了？不是他自己背啊，你救得了不啦？你只能让他自己多念点解结咒，还有吗？多念一点礼佛。好了好了，不能再讲了，好了，再见了啊。好，再见再见。听话一点啊，好好念经，再见再见。师父，我以前也做错了很多事，向师父向菩萨关心，菩萨忏悔。好好忏悔啊，忏悔是唯一的能够把自己洗干净的一个方法，明白了吗？好了，好，再见再见。好，师父再见啊，辛苦师父保重身体啊。再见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师傅。哎，你好，请讲。哎，师傅好。哎，请讲，请讲，请讲。嗯。哎，师傅听见吗？听见，请讲。啊，师傅。啊，师傅，师傅听见吗？听见，你请讲吧。嗯。啊，师傅，帮自己让自己背。师傅帮一个师兄看一个莲花。嗯。27048。270什么？27048。27048。27048。哦，在啊，莲花在，蛮好的。嗯。哦，蛮好，什么颜色？白的。哦，白颜色，好。嗯。师傅帮一个师兄看一下，77年属蛇的男，他今年有没有关口？77年属什么？主角的男有没有关口？有啊，他有关口。几月份？七月。七月份。嗯。要多少张小房子？86张。86。叫他自己念。啊，自己念。否则他会倒霉的。嗯。啊，是，因为他工作不顺利。非常不顺利，做人又不会做，整天被人家挤。对对对，听得懂吗？对，师傅太对了。师傅他现在这个工作可以吗？是刚找没有几天。赶快念姐姐咒，他这个人的气场不好，很容易跟人家闹别扭。他的眼神啊，看人家都是撇的。哦。就是好像起不瞧人家一样。对对对。哎。他，嗯，是他这个性格就是这样。不好呀，性格这样，性格这样的话，你想想看，谁理你呀？现在社会上，你给人家一个眼神不好，人家马上就搞你，搞死你啊！对呀，是啊，师傅，那是对呀。他那个姐姐都要取多少遍？姐姐都一直念下去，啊，要取10000遍，10000遍姐姐咒。10000遍，嗯，就是他这个。看一下他的那个房子，
能不能卖出去？几几年的？77年属蛇和89年属蛇的是两个名字房子。我现在很难弄，除非他求菩萨保佑，否则要到10月份的，好吧。他现在已经好的，师傅，那他不断的给这个，你跟这房子这个事情不断的念这个房子要经者，就这样21章21章。求菩萨保佑呀，明白了吗？任何的事情他都有变数的呀。你如果机缘不成熟的话，它还会变的呀。哦，是的，师傅。师傅，那他现在住河北这个房子，对他现在工作有没有影响？因为当时买这个河北现在住的这个房子的时候，找同龄人看过。不要去找。就是让那种风水师。不要去搞呀！现在河北那个房子，现在他是想卖掉，就是这个房子啊。不是，另外一卖掉是北京的那个房子，然后这个房子还可以啊。现在河北那个房子暂时没什么大问题呀、啊。哦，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到了明年，它的气场就会转换了。明年就会不好。好吧。哎，好的，师傅。师傅，他现在他念经的质量怎么样？小房子质量，这些年是说的难。一般还可以。哦、他还算听台长的话，我看他其他人话都不听，就听台长的话。哎呀，师傅，你说的太对了，就听你的话，别人说，他就像有时候说他一点他都不听，他自己有一个主意。对呀、啊，他人不坏的呀，就是叫他那种相貌啊，那种样子啊，对人家要谦和一点，否则人家搞他呀，他自己划不来呀。听得懂吗？对对对，师傅，好吧。师傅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对，师傅，你看一下现在这个佛台好吗？可以吗？好了，最后一个问题了啊，问的太长了。那、好了，师傅。七七年属什么的？七七年属蛇的男。佛台还可以啊，菩萨都来过，菩萨都来过，好了，好了，好，感恩师傅。再见了，再见。感恩师傅，我们自己让自己背，不让师傅背。再见。师傅注意身体啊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师傅，好。谢谢，再见。喂，你好。Hello。你好。台长，你好。你好。啊，65年，属蛇的女。他每天练3张到5张小房子，最近2、3年头晕，身体运动不好。65年属什么？属蛇的。哦，他肝有问题啊，肝。肝有问题啊。他营养不良哎，吃东西不好哎、哦。肠胃不好，吃东西不好。他吃素了的哦，是吃素的哦。营养不良，听不懂啊。哦，明白。不能随便，越是吃素的话，越要注意营养。要多吃一点那个植物的蛋白质。像豆类啦，豆类啊，多吃啊，豆类。明白。他身上有灵性吗？身上有啊。要多少小房子？身上的灵性要86张。86张啊。他有糖尿病哦，他讲他的心脏也不好哦，也是营养不良吗？是啊。他这个不是营养不良了，他就是血糖不稳定啊，一会儿高一会儿低的，手还发麻。这个要是多累了。我觉得他应该要控制血糖，要至少要买一个机器，要经常测呀，测血糖控制住呀。好吗？明白。他的业障100%多少？业障啊。几几年属什么的？65年属蛇。女的是吧？27。27。1980年猴男，他吃素了5年，他的腋下生了东西。
男的是吧？啊，男的，属猴。啊，他过去吃活的太多了。哦。哎。啊。哎呀，他还钓过鱼哎。啊，这个他没有讲哦。哎呦。他没有讲，他只是讲他是这个东西以后会越长越大的。啊。长大了之后，长大了之后就会病变的，嗯。哦，病变的。病变嘛，就是癌症呀、啊这个，还要怎么样啊？哦。嗯。哦，这样有问题了，要怎样呢？这样要小房子多少呢？许愿、放生、念经，小房子至少要小房子至少要280张。283啊。啊。放生呢？一直放。放生嘛，叫他120条。多放几个120条吧就好了。哦，好吗？哦，明白。嗯。啊，有什么要讲的吗？这个。没什么要讲，要忏悔、啊，嘴巴不要太会讲，还要看见女人话多得不得了，先嘎嘎先嘎嘎的。哦。听得懂吗？哦，哦，明白。一有女人在边上，马上骨头就轻了，话就多了。哦。好了。哦、明白。好了。哎，王队长，王吃光。黄色的黄是，波斯的是光，光线的光，光阴的光。黄啊，世界的世是不是啦？黄世啊，是光芒的光啊。光啊，光芒的光啊，他58是王生，上次给台长讲，台长讲他过不了几天，他过了几天就完成了。你看了吗？台长厉害不啦？哎厉害啊！我说他过不了几天，你看过了几天就走了。啊，我跟你们讲，1号看啊，他是1月16号晚生的。台长讲是一号看的时候，台长讲几天，他就几天。你看了吧？呵你这个应该就告诉别人，让别人更相信佛法，听得懂吗？啊啊啊！他现在在哪里呢？台长看是开了123小房子念完了。上次开看过他在哪里不啦？没有，他是还在一线。这时候台长开给他小房子123，台长讲黄世光，我看一下，黄是吧？草字头一个黄。啊、黄色的黄。黄世光，我看看啊，黄世光，黄世光。哦，不好哎，他还在吃苦头哎。在哪里？他在下面呢，在地府啊。哦。他吃完苦头，他吃完苦头可以到大修罗道的。嗯。要啊，在下面吃苦啊。对呀、啊。哦，他讲起来他有那个淫，那个邪淫。就是邪淫呀。哦。他要到地狱里去吃苦，吃苦送回地府，然后再把他吃完了这个苦之后，他才能到阿修罗道呢。哦，对他要多少小房子呢？给他不要苦，不要吃苦了，嗯，这么容易，先念56章，然后再念84章。哦，好了。哦。好了，台长，一个最后一个问题，台长，我要不要放那光哥？刚刚的菩萨像，我梦到我拿着一张很大张的光中菩萨像。观地菩萨。啊。你早就应该放了，你早就应该放了，听不懂啊？好了，再见了，嗯。好，感谢台长。再见，嗯。嗯。喂，你好。喂，你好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傅、啊，师傅你好，赶快讲，师傅请啊，嗯，啊、师傅麻烦您看一下1961年属牛的女的，她的子宫囊肿有1厘米大小，医生建议她6月3号专科检查，请师傅啊、请师傅看一下她需要几几年的，几几年属什么的？61年属牛的。啊，是个囊肿哎，嗯，对对对，有1厘米大小，哎、1厘米，嗯，嗯对，啊，也不是太大，问题也不是太大，嗯。那师傅他吃全素了没有啊？哦，他吃全素很多年了。他许愿清修了吗？没有。他已经清修了。
清修了，老早就清修了，嗯。你不要帮他讲了，没几年。哦。哎，这老早呢。对不起，师傅。嗯。我看到他图腾，嗯、我看他图腾，就是吃素之后还有过不干净几次，嗯。哦。听得懂了。嗯。老实一点啦。嗯。好，我让他听录音。哎，师傅，您看一下，他需要去做检查吗？还是说通过念经可以化解掉？一厘米不大的呀。嗯。他可以吃穿心莲啊。穿心莲。然后多吃点凉的，不要吃辣的。然后我们自己许愿清修呀，嗯、清修再许一遍呀，再许一遍。再许，嗯，好的。好吧。那他这个放生要多少呢？放生至少2800条。好的。那需要对这个部位，就是说针对这个部位许多少张小房子吗？就跟菩萨讲呀，妇科呀，请菩萨保佑呀。嗯，好的好的。我已经刚刚跟你讲了，你要许愿的话，你要念一共大概要念到1500张啊、哦、因为我现在看他的势头不是一个一厘米啊，他还有好几个小的要长出来啊。哦，嗯，好的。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、啊、不是太好。嗯嗯，他不是太好，他脑子有点不大干净了。哦，嗯，好的，他太爱面子了，太爱面子了。嗯，脾气还有点倔，倔得不得了。哎，很爱面子呀，就是、嗯、好了，明白。他现在其实像他这么小的话，他根本不一定有这个必要的、嗯、可以去多看几个医生，就是看看中医是不是就可以了。因为你看西医嘛，没办法，他只有动手术呀。嗯，对不对啊？因为有些东西就像你脸上的疙瘩一样，你很多人吃点牛黄，这疙瘩就吃掉了，就没了。你想想看，你外面长出来的东西，它里面也会长得一样的，明白吗？还有嘛，就是不干净，你自己呢要平时要保持干净，明白吗？嗯，好的。好吧，那我先让他先自己穿心里，然后再让他平时要保持干净，男人女人都一样，要去买那种冲水的马桶的，能够洗的那种。嗯，否则的话不干净的，明白了吗？好的好的。好了，师傅您看一下他的心脏吧，他今年正好59岁，逢三六节关节，他需要注意点什么，或者他有没有？哦，他心脏有问题啊，血上不来啊。对对对，他现在就是一直都不太好、哎、头经常晕啊。嗯，哎呦哎呦，心脏不好，他家族里有人心脏病的。哦，嗯，就是有遗传的。对，有遗传的。嗯，好的。那师傅看一下他这个关节吗，还是什么啊？是啊，是个关节啊。是个关节啊。那他需要注意些什么吗？念经呀、啊、就一直念经，赶快念呀、啊、要跟菩萨许愿的呀，讲啊。哦、这辈子啊我很干净了，这辈子我再也不会怎么样了，跟菩萨要讲。师傅他已经跟着您一起，他已经跟着您一起弘、就已经许过愿了，就是一直跟着师傅弘法。你要看多少年的呀，你刚刚来有什么用了。嗯，他是师傅的老弟子，非常老的弟子了、哦、老的弟子的话要精进的呀，不精进也没用。老弟子多呢、嗯、精进的人家活到90多岁，对不对啊？有的有人还没老的话，弟子都不见了，有什么用了？听得懂吗？嗯、好的，好了，嗯。那师傅他需要就是针对这些，他需要就是跟师就是跟菩萨许大愿了。是啊，是啊，嗯、许大愿呀、啊就是嗯。然后就放生，多念经。对。好的，行。好吗？好的，行。嗯，好，感恩师傅。就是这样。师傅您再师傅您再看一下一个74年属虎的。师傅之前说他的心肝肾都不好，吃了好多药，看一下他今年46岁有没有关节。几年呢？74年属虎的。心肝肾都不好。他肾脏不是太好啊，小便多。嗯。嗯。然后呢，心脏有点问题，肝现在还可以，肝还比较稳定。嗯，好的，好吧。让他听录音。那师傅他多少张小房子还有放生？多放点声吧。
小房子呢？小房子呢？小房子念86章。86，好的。好的，他家里菩萨来过了吗？最后一个问题了，不能再问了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就他家里的菩萨来过了吗？几几年属什么的？74年属虎的。哦，来过来过。好的，行，感恩师傅。好的，好，师傅，您多保重身体。好的，好，师傅再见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听众朋友们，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节目就到这儿结束了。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。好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